哎，文婷，你哪儿的？天津对吧？但是感觉你讲话没有口音，啥的。但是在天津真的不学一点，就是天津快板啥的，感觉出去以后都不配说自己是天津人。你会讲天津话吗？我会。这碗尺嘛呀？你带着有点江南风味的天津话呢。对，塑料天津话，塑料天津话。要是重来一次，你会有想学的新的专业啊？那如果非得互换人生，我当时可能会去学医学。法律和医都是可以特别能帮助到别人的专业。然后我高中当时学理科最喜欢的就是生物，学最好的也是生物。对。那你呢？给你换一个机会。我想当设计师，就是室内的，就是或者是建筑师。为什么？就是特别喜欢一个家建起来的感觉，感觉特别幸福。就很简单。我跟 Steven 聊过这个话题 ，Steven 说：“那你可能会干嘛呢？你是不是会跑去当话剧演员，或者你去当独立摄影师去了，或者你当旅游博主去了？”都感觉好好玩。对，是的。我说我在你眼里就是这样的吗？我说我可以干一些，比方说我去做个刑侦。我就觉得，哎呀，要是互换人生，挺好。鲍鱼别有一番风味啊，这也是人生极其难得少有的体验。各位有没有在那种压力非常大的时候非常放肆，但是又很治愈的这种瞬间？我是喜欢在刺激的环境里面去释放压力。过山车对我都没感觉。过山车我都不行。过山车里哭很酷，眼泪追不上我走后排的人遭殃，你别哭了。后排的人说下雨了吗？这是没有人说这要雨衣啊。俊林有那种放肆瞬间吗？有吧，就是之前那个考试的时候，那段时间特别压力大的时候，然后那天晚上就正好有一个契机，然后就出去骑车吧，然后就骑了特别久，啊，那个是我觉得特别放肆的一次骑。就是我在一个很远的地方要往住的那个地方骑，然后就有一个人一直在后面跟着我，我说他不会要把我抓去卖了吧？我就骑得特别快，结果是你自己的影子啊！不是，真的有个人在后面跟着我。我看他还跟着我，就激起了我的胜负欲嘛。我在一个红绿灯，我就瞥了他一眼，他也看了我一眼。后来我在那个红绿灯，我就故意不走了，我就拿出我的手机，我就假装有事情要发，这其实一点事没有，我就看他要走了。哎，结果他拐弯了。后来想，人家也是回家，正好顺路。但那天骑回去了之后，就感觉整个人就一下子就放松了，之前考试那种压力也就全部都疏解开了。骑到了这个抬头承德了，就得坐火车回去，骑了8小时。再来说一下新歌路程吧，我觉得这点非常搞笑。我刚才跟文婷也说了，是这样的，我们先根据这个增资协议提到的一份战略说明，然后我们挖出了这份战略合作协议，然后再根据这份战略协议里面提及的一句话，我们又挖出了这份合作协议。反正就一直挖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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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挖，你看。我的妈，你发了好多轮。对啊，发很多轮。我看你们发了多少轮了？就是跟剧本杀一样，比如说这个，就是发给我们4个人，就2方都触发了这个事实，然后这个是只有我们这方触发的事实，就只有在这里。我感觉你们这好有意思啊，好像。那你来。我昨天也是这种感觉，就是好像玩游戏，你知道吗？像玩游戏，但是它又不完全是玩游戏。但是这个玩游戏的过程非常痛苦。那只要你们比他们组挖的多不就行吗？那不一定啊，这个意思吗？那没有办法，我们就看自己就得了，不跟别人比了就。我今天早上试探了一下胡明浩，他的口风非常严。他超严，我们也问了，他们也什么都不说。保密。害怕你是我方派出的间谍。来拉拢一下，瞬间变成了谍战戏。我们对一对口风。但凯哥这个保密意识真的可以。对，他们俩口风都好严。对，我跟你们讲的太多了。对，把我们的家里都给透给他们了。没有这个，还有这个。你们两个，真的你们两个小心点。让我非常害怕。别害怕，不能跟别人比。我在讲什么呢？我们就是要跟他们比。不是，那最后那你跟别人比，那是外在的规则，我内心不跟没人比得上。
但我不太懂这个比赛有什么意义吗？就是你不能被搞心态。对，听到了没有？不要被搞心态。理解。对，咱们先打开一下那个政治申请书。OK， 确实没有很长。哎，他们这点好简单啊，这申请书。然后他没有说要这公司赔偿哎。啊，对他们好奇怪。跟你说，不要小看对方，肯定有什么东西在里边。我跟你说，他们写简单，可能就是为了让我们不知道他们太多的想法。我现在要是能变成一条鱼，在那湖里游泳就好了。为什么这么突然？不对，直接从这里跳下去。他在想什么？开始发疯了。这个文艺 boy 这那么浪漫的吗？你为什么这么突然有这个想法呢？你说呢？不至于吧？疯了已经。不就是证明为什么我没有违约吗？是啊，为什么呢？证明他们违约好，证明他们就是没给利息。那咱们那4800万怎么办？4800万有办法啊，我们不按履行抗辩权不给你，而且我没有违约。如果我违约的话，我还要赔他违约金的。证明我们自己没有违约最重要，这样至少我们能不负更多的气了。就他们的立场要挺坚定的。不按抗辩权的意思就是说，你都已经没有再想要履行这个合同了，我觉得你接下来应该不会履行，所以我感到不安了之后，所以我也不履行，这就是我一个法定的不去履行的一个义务。就我们现在两条路径，第一个是证明他现在为什么不用履行4800万的给付金额，第二点就是为什么 S 公司要去还200万。所以针对于第一点，我们的抗辩的理由，第一个我就是不按抗辩权，所以我们不用履行。还有一个就是财务报表，如果说也有问题的话，它这个合同可能是无效或者可撤销的。这两个点就是都是我们不用履行的原因。你说。我刚刚想到一个点，你说投资协议当中的先决条件1.5，即每次放款日，公司及实际控制人巴拉巴拉巴拉，且未发生或可预见将要发生任何可能影响其履行交易协议下义务能力的事件。根据这个聊天记录，这个实际控制人很明显的在融资公司的财务情况也发生非常明显的这样恶劣的一些情况，也就是说他还款能力会受到影响。也就意味着我们可以不用给他钱，因为他没有满足这个先决条件，咱们不需要付款。对，这就是连不按抗辩权不用主张，直接合同条款的一个。对，是。对，这条非常明显了。好，这个写的不错。所以我们不用探讨我们首次放款日，我们只要探讨我们下一次放款日的时候，我说你的经营状况不行，所以我不给你放款就行。我们现在要证明的是为什么我们现在不要给他放款，不是证明2019年那笔放错了。对啊，好有道理。或者是他已经做出了虚假陈述，因为他给了那个财务报表。对啊，可以 very clever。 Yes very clever。 you too。 他们俩逍遥还挺好笑的。他们俩每个人脸就写着哇，你是个小天才。是的，你也是。非常不错，非常不错。然后我先把我刚刚稍微写了一下，就是我们的反请求的整个大纲啊、诉求什么的，给你看。你这有什么需要更改的地方吗？我也没想过特别好的要更改的地方。那我们先按照这个写呗。你愿意写哪个点？我都行。你挑呗。那我挑第一个吧。好，那我挑2个。
海哥，吴明浩去哪了？他身体有点不舒服啊，他身体有点不舒服，回去了。加油。黄凯现在其实第一是身边胡明浩的不在会影响效率，第二他现在心还记挂着胡明浩那边。你走吗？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友情真好。你知道男生和男生那种友情其实是很简单。好子，你醒了吗？你身体好点了吗？好点了吧？给你点了一份汤，你起来喝一点吧。你现在还烧吗？低烧。低烧。这真的是贴心小太阳。你还摘菜了？没有，我就想说要不要给你加点菜，我把它炒掉。你先吃。黄凯这黄金室友，这种点了外卖觉得还不够，再来做点饭。给你加点菜。时间过得很快，